爱宝乐园日前为爱宝和乐宝换上了崭新的餐桌。在江爷爷细致入微的介绍与检查中，我们了解到新餐桌的一些特别设计。餐桌的木材中间留有一定缝隙，这是为了方便食物残渣的掉落，这样的设计考虑的相当周到。如果没有这个缝隙，食物残渣将难以清理，长时间积累可能会对熊猫的健康造成影响。他提到，由于是新安装的，可能会有一些小杂物掉落地面，因此必须仔细检查和清理。江爷爷不仅介绍了餐桌的特点，还亲自站在餐桌上，模拟乐宝的角度去感受测试餐桌的承重能力。这种对细节的严格把控和亲身体验，不禁让人想起之前他为福宝制作独木桥时的情景。那个时候他也是如此亲力亲为，注重每一个细节，甚至在完成后还亲自走了一遍，以确保安全无虞。对于乐宝的新餐桌，江爷爷同样毫不马虎，用实际行动诠释着对宝家族的爱。乐宝的新别墅已安装完成，江爷爷如同一个贴心的家长，爬上别墅的各个角落，仔细检查着每一处细节。当他爬到最顶层，看到旁边的观赏竹，立刻想到乐宝平时喜欢打野吃自助餐，于是迅速清理了周边的竹子，以确保乐宝的安全。这样的细心照料，让人深感江爷爷对乐宝的关怀备至。与此同时，盛熙阿姨也为乐宝准备了特别的冰饮，冰碗上的小熊耳朵设计得十分可爱，充满了对乐宝的宠爱。这一幕幕温馨的画面都显示出乐宝在这里受到的不仅是精心的照顾，更是家人般的温暖。所以说乐宝哪里是便宜女婿啊，这妥妥的豪门阔少啊。镜头给到福宝，福宝也发生了一件趣事。正在餐桌上享用大粉的他，习惯性的往后一靠，却不小心摔了一跤。但福宝似乎并不在意这个小插曲，他更关心的是手中的大笋是否还在。这种对美食的执着和摔跤后的乐观态度，让人忍俊不禁，也展现了福宝天真可爱的一面。此外，福宝的聪明才智也让人印象深刻。在今天的吃播中，福宝突然塞牙了，他先是尝试用竹子剔牙，但发现效果不佳后，竟然直接用小手将食物残渣弄了出来。这一幕不仅展示了福宝的聪明才智，更增添了几分可爱和呆萌。